老年人常见的心理变化呢，总结起来有五点。一个就是第一个呢，就是心理孤独。老年人呢，在年龄大了以后呢，往往呢，子女呢都有忙碌自己的工作和事业，是独居的。这个时候呢，他就会有心理孤独感和被遗弃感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一个孤独感、空虚感。老年人呢，刚刚从这个工作岗位上退下来，他有一点无所事事，不知道该做什么了。感觉到这个社会不需要他了，他就往往会出现这种情绪的低落，空虚感特别明显，甚至于产生了焦虑抑郁的情况。第三个呢，老年人就是情绪的改变，由于好多这个老年人都有这个孤独感、空虚感，所以他这个性格和情绪上就会出现了这种低落、低沉、高兴不起来等等的情况，而且呢，变成了这种性格甚至于出现这种啰嗦、婆婆妈妈了，使他和别人的交流更困难，增加了他自己心里的不安。再有呢，就是记忆的障碍。老年人呢，由于他这个老龄化，所以产生了记忆力不如年轻时候好，出现了一些记忆的问题。最后一点就是睡眠障碍。很多老年人都有一个入睡困难或早醒的问题，导致他这个情绪、精神的差，也是他的心理特征问题特征之一。